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又到小学里边来修空调，但是这次不是老师的办公室，这回变成保洁阿姨了，一个柜机好像是。马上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是什么问题啊。这是一个，哎，阿姨们在休息啊。哎，空调。来，是我们那个热坏了了。哎，我那这上哪来的？够嘞，你走过来。真上哪？啊，不管热死，昨天聊好了，说又热要命。这是一台海尔。我说这个机器是一台海尔，估计有个10几年了，估计。马上看一下胡师傅外面转了没。这是老的机器。你们装空调吗？哎，这2天特别忙，这空调漏油嘛，出管子漏油，估计是氟利昂漏掉了。马上把它，好像是出管子漏嘛，气管子没有，马上把这个网要下一下。那边有搬。好。马上跟条小哥在拆这个护栏，这个压缩机没转，然后还有点漏油，来检查一下什么问题。啥问题到我们手里不是轻飘飘的？也在吹了啊。要含蓄知道吧？要谦虚使人进步知道吧？再到这个学校更要谦虚。当初就是太谦虚了，大学都没考上。一吹，这个螺丝太不好走了。现在换胡师傅上了，我拆了3个，还有一个，就一个了，那边就一个。不是一个，他那个螺丝被卡了。这个因为是小学，所以怕学生防止他弄这个，做了一个这个网。这个网还是不错的，这样散热比较好，不是那种百叶窗的。我们刚才已经开过机试过了，胡师傅初步判断他这个压缩机没有启动。然后就是这个地方漏油，估计是缺氟利昂导致这个压缩机启动器烧掉了。现在我们换一个压缩机启动器试一下，看看它压缩机能不能启动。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。这个机器应该15年应该有了啊。差不多。2、3年。你看这个线别子都烧掉了。你看胡师傅这个汗冒的，哎，跟流水一样。胡师傅你太虚了。这叫壮士啊？虚的。不是太虚了。哪个这么闷的天不做干事不流汗就屌了。现在零件已经换好，我们马上来开个机试一下。转了吗？现在机器运行一切正常，因为今天天气比较闷，衣服都还没干呢，现在还是湿哒哒的。马上胡师傅他准备把外面刚才漏油的那根管子，把它重新把头子做一下。我们稍等一下，阿姨们都走了，这扫地阿姨还蛮年轻的。大家在松这个老机器的时候，一定要用2把扳手，要不然容易脱壳。胡师傅现在把这个头子重新做了一下，然后等一下把它接上去，然后排个空就可以了。我说胡师傅太虚了，他不相信。你看这个汗流的，小哥都没怎么流汗。我刚才进去里边有好几个阿姨，蛮年轻的。胡师傅等会儿啊，阿姨不在了。现在开始排空气，然后等会儿把出管子紧紧就可以了。用2把扳手，1把扳手紧不紧？空调小哥正在加氟利昂，那这是一台12年前的老海尔，现在我们把它修复好了。压缩机不转，光风扇上一点冷气没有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它这个漏氟利昂只有快没有了，导致这个压缩机高压爆
烧坏了。如果高压泵不烧坏的话，压缩机烧坏了就没得救了。这是一只非常好的空调。这到胡大师手里还没得救了。对，这么有技术含量的，报废了都能给它干回来。也是。我们空调小哥比较会讲话。今天加到4.5。今天的天气在33度左右，加到4.5就 OK 了，不能加多，加到了就像人一样，照得黄也不制冷哦。好，谢谢大家。现在空调我们已经完美化解，就是这么简单。马上我们把它这个网给它上起来就可以了。这台空调已经解决了，就是一个压缩机启动器坏掉了，然后还有氟利昂漏掉了。然后跟大家讲一个事啊，胡师傅现在也开始跟我们一起做自媒体了。然后大家如果喜欢他的视频，可以给他点个关注啊。他的名字叫做木林土修空调生活啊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